大家好，我是李双林。那么犯太岁我们怎么化解？在民间呢，最普遍的方法就是说这一年呢要穿红色的。那么穿红色能不能化解？不能化解，红色只是一种心理安慰啊，不能说今年本命年今年犯太岁我就要去买一个红内衣红内裤。很多东西它是广告炒出来的，它是广告炒出来的，就自古以来根本就没有说什么红色能够化太岁的这个说法啊，广告炒。因为现在还有一个本命年店呢，包括一到每一年过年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商场啊、超市啊就会生产各种红内衣、红内裤、红袜子啊，然后上面就会写着化解太岁、本命年必备之物等等。当然这个东西也不贵，买一点也无所谓啊。我也没讲它也没什么不好，因为有的东西我们不能够去直接说它真假，因为有些东西它本来就真中有假，假中有真，真真假假。你不要太在乎它的真假，太在乎我们人会活得很累的。所以说红色呢，它和化不化太岁是没有任何关系的，因为你穿一个红色，它不能改变太岁的力量，也不能改变四火的力量，也不能改变生金的力量，它不能改变呢，它不能起到任何的作用的，而且它只是一个颜色而已，颜色怎么可能会就把你的命运给改变呢？不可能。那么还有一种呢，就是说佩戴太岁符。那么佩戴太岁符呢，它这个角度啊，它是从道教的角度，道家就是道教的一个角度。所以佩戴太岁符和易学它是没有关系的啊，大家要了解这一点。那么太岁符它是道家，那么太岁符什么呢？就是这一年啊，是某某星君，比如说2018年是姜武星君，姜武，他的名字叫姜武，是这个人在管。那么我们就弄一道太岁符，然后把它弄进去啊，然后这一年就有姜武来保护你，那么你就不犯他了，就平安。其实说白了就是一个道家的一个平安符的这种呢，目前在市场上非常火，但是啊，如果正规的去讲，假的都真的非常少。因为对于符咒的话，我给大家简单的提一下，它有几个原理啊。符咒的几个原理，就是现在我们在市面上所看到的很多东西呢，都是复制的啊，复制品打印出来的，就是说这种打印。那么这种打印的符咒它有没有作用呢？它是没有任何作用的，它没有功效的。没有功效，因为画符的这个过程是非常复杂的。还有一种呢，就是说特别是在网上有很多啊，包括现在很多都是怎么讲呢，就是说临摹吧，他把它临摹下来啊，然后就画出来过后。那么我们一般的区别一个符咒的真假，我先不跟大家讲，总之就是说打印的它是没有什么效果的。还有现在网上特别火的这个太岁锦囊，太岁锦囊里面呢有什么啊？佛家七宝啊，或者说这种太岁符啊，有没有效果？它也是没有效果的啊！我首先跟大家讲，太岁锦囊它是没有任何效果的啊，它是一种商业的模式。符咒是打印的啊，那么里面的这些东西也是非常廉价，铜钱的话也非常差，而且根本就没有效果，因为完全不了解化解太岁是怎么化解。化解太岁按照道家的说法它有两种。第一种是科仪，就是说给你做一场拜太岁的法事，这个也可以啊。佛道特别是道家做的非常多。第二种就是佩戴嘛，佩戴一些符咒，佩戴的呢，其实它是起一个保平安的一个作用。那么关于符咒啊，它也有很多很多类别啊。比如说，它首先是有一个符头啊，然后中间有一个主使神啊，然后后面还有一个符角，还有符胆，还有人的姓名，就是说，特别是太岁符，它是一定要把这个人的名字。出生年月日是写进去的啊，这个是遵循的古法，你只要去正规的道场都是这样。但是现在很多人呢，他是为了省事儿，
复制的，他不可能把每个人的名字弄进去嘛，这个是做不到的，啊，做不到的。中间就是主事神嘛，符头、主事神、符胆、符脚、姓名，啊，然后很多东西，包括还有一些配合一些证明。啊，我跟大家说这个问题呢，也就是说，市面上有很多啊都是没用的啊。当然还有一种呢，就是合旧法，这个它是易学的，就这个是易学的。这个太岁符是道教的，道教和易经其实没有太大关系。那么易学怎么理解呢？比如说我这一年是属猪的，我是蛇的，那么相冲呢，对不对？发生了一种相冲的一种关系，那么相冲的情况下，有一种情况就不会冲了，就是合就不会冲了。易学上就把它称为贪合妄冲，就是说贪合妄冲，就他想着合他就不冲了，合是比较安逸的，冲是比较痛苦的，贪合妄冲。那么我们合是要合什么呢？要合这个太岁，合这个太岁，或者是你来合这个属相都可以，合这个太岁或合这个属相。怎么合？我们和它相合的有酉金、有丑土、有申金，都是合的。我们要选择一个，比如和申金是否相合。那么申金可不可以？申金不可以，因为申金和它虽然说相合，但是和亥水也相穿的，等于就是说你又增加了一个东西来犯太岁，你肯定不行。所以说申金是不能用的。那么丑可不可以用呢？丑可以用啊，巳丑相合，或者说巳酉丑三合，我把它做成一个三合局，然后就不会去冲了，就能不能理解？那么这个三合局怎么做？我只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啊，其他我不会举。有两种方法，第一个是佩戴法，我们可以佩戴一个牛的生肖。啊，佩戴一个鸡的生肖啊，那么可以佩戴，你一般佩戴一个就可以了。就说你佩戴最好是佩戴牛，因为它的话就是说它这种合是合中有生的，有金的话是合中有克的，所以佩戴。第二种是风水方法啊，风水方法的话，就说更实用一点，而且不需要你佩戴什么东西。你床是在这个位置，你人是睡在这里，然后中间下罗盘，首先。我们要找出这两个方位，第一个是找出东北位，东北，第二个是找出西方，举例子啊，西方。那么为什么要找东北方呢？东北方是丑啊。为什么要找西方呢？西方是酉金呢。那么我们在东北的这个位置挂一个牛，或者摆放一个牛的饰品，或者说你的这个方位用一幅画写一个丑牛两个字都可以，总之你的这个方位要看到和牛有关的东西。你看，这个地方有个牛，就明白吗？不管它是什么牛。那么我们在西方呢，就要摆放一个鸡，或者说有鸡写个有字，一样的操作模式啊，一样的。然后摆放在这两个方位，因为你自己是属蛇的时候，你就不需要再摆放一个蛇，它就会发生一个三合。那么三合就能解冲，太岁就化解了。这个方法在易学当中是最实用的，也是最好的一个方法。当然的话，如果你要双管齐下也是可以，第一种就用我周说的这个方法，第二种就是配合道教的一些方法，然后就双管齐下，它也会达到一个化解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各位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